你平常是不是只用一根手指来滑 iPhone？ 这样你就会失去了很多实用的小功能。其实2只手指甚至是3只手指可以得到更多实用的操作哦。有什么操作啊？来，我来告诉你。首先，当我们要选取备忘录的时候，以往都只能用右上角这边有个选取备忘录，对不对？但其实这样太麻烦了，伸出你的2根手指头，直接往下滑就可以快速选取咯。当我们今天要复制照片到别的地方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还在傻傻的按传送呢？其实你可以考虑用3指抓下来就会出现一个拷贝。这时候我们回到，比方说 LINE 好了，打开输入栏位，然后3指给它放大，这时候就会出现刚刚复制的照片。我们按传送，它这个照片就传出去啦。像我们现在刚打完的备忘录，3指向左滑可以撤销，3指呢再往右滑又可以还原，是不是真的很实用呢？再加码一个实用的小功能，大家都知道长按空白键可以快速的选取你要的游标位置，但是你知道如果我们再点一下空白处，可以快速的选取这个段落，是不是真的蛮方便的呢？再来是我的个人分享，有时候不小心打开手电筒，然后可能萤幕已经黑屏了，对不对？要怎么关掉呢？其实我们只要稍微往右滑一下，我们的手电筒就会关闭咯。不是，这跟3指操作根本就无关了，好不好？它也是个实用的小知识嘛。想要关注更多 iPhone 的使用小技巧啊，追踪曹宇的账号就可以准时收看啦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帮你忙。